有一户它的这个阅读空间被凸显，然后有一户是泡茶空间被凸显，然后有一户它的这个卧榻跟自己的独处或是跟朋友的互动被凸显。我们希望说展示出的是一种特定的生活形态，我们所提出的生活的想象，让他觉得，这是我要过的生活。在都市空间里头，家庭的组成越来越多元，个人也会越来越重视自己的生活空间。中小型坪数的住家呢，会是越来越明显的趋势。所以我们公司这次在做这栋大楼的这几户实品屋的安排的时候，我们先从使用者的生活计划这边来开始。人们出现的诉求当中，因为我们可以看到一打开门就是一个采光非常好的窗户，然后窗外面在这个楼层的高度，刚刚是宿舍的高度，这一户既然有这样的条件呢，我们就把阅读带回来家里的这个居住空间里头，其实在公共空间的陈设上面，这里头我就不特别去强调时尚感，它是历史而不衰的。这一户我们特别使用比较深色的木头，一方面当然是想要塑造那种有一点书香气息的部分。主卧的空间因为它采光也很好，所以我们想要延续外面公共空间的部分，然后把这比较重的颜色也带到私领域，甚至加一些镜面的一个效果，然后来让制造它的一些层次感。暖发这一户户型当中呢，我们把餐桌、餐厅的角色把它凸显，既有蛮多在这个画作陈列上面，把这当地的人文气息能够呈现出来，为这里头的生活带勾起自己美好的回忆，然后心情为之融化。对应的客人是比较浪漫，然后非常喜欢我们说美好生活、这个爱情这样的一个生活形态。暖发会强调它暖，譬如说这间的主轴，它其实带一点红，带一点橘，那我们就凸显用一个比较特别少用的一个砖红的色系，那希望说可以营造那种热情的一个氛围。那因为客厅跟餐厅是连在一起的，那餐厅我们就用了一些比较复古的装饰画，然后让它很有休闲感，聚餐的时候可以很轻松这样子。在侘寂的这一户呢，我们希望它光线呢是比较暗的，所以我们用色也比较深，然后彩度的刺激不多，然后在进门的最端景最末端呢，就放置了一个很像茶席一样这样的空间。后面那其实是一个透光的窗户，那在窗户外面，我们就希望能够配合这样侘寂的一个把大自然凝缩于一个角落这样的一个想法呢，非常的内心世界。不管它是透过品茗、喝茶，在这里面呢，都完全都是他个人的城堡。我觉得侘寂风这个户的调性，基本上它一定是老灵魂，喜欢老东西，喜欢时间慢慢的走，也有可能是虽然年轻人，可是他们的思想、他们的这个美学其实是超越同龄的。我觉得是蛮适合老灵魂来居住的。现代简约那一户，我们还是希望说营造出它带有那种现代艺术的气息，所以我们采用一个比较强烈的一个绿色。我们把绿这件事情用多种的方式去呈现，包括在你所看到我们这个绿色的这个大面积的石纹的呈现上，甚至还有绿色的这个墙面的涂装。所以刚打开门的时候，我们可以透过这个绿色的格栅，隐隐约约看到一点室内的空间，我们造成这样层次的借景，再进来这整个绿就完全展开来。然后再到两个房间各自看到外面户外的真正这个窗户外面的这个树的绿意，希望这样子来把它贯穿起来。这4户的设计当中，它有一个大方向，可是在大方向底下，我们都希望有某种程度的混搭，一方面跟都会的时尚能够去迎合到，同时也希望未来的主人们能够引起共鸣。其实生活可以变得很简单而精致。